没事啊，我们拍多少回了都这样啊，每次都这样，不用大惊小怪的。干啥呢，兔兔？喂，给咱丢脸来了啊！不好意思啊，开门红了差点。这是咱们家的这个兔兔啊，每到换毛季，它必须得要好好的给它洗梳梳的。都说咱们都看着咱们洗那么多这个大长毛了啊，放心啊，自己家的也这样，讨厌梳毛啊，不是我洗，别人洗也是个大熊猫。哎呦，我这给我踹的，我脑瓜皮都感觉踹开线了都。好了，为了给你们节约点流量啊，咱们先剪指甲，剪完指甲给你们看看爆毛的场面啊，太猛了，听着吗？别人洗它真的就是要开干，我跟你说。好了，接下来就给你们看看它到底有多少节啊，小的是吧？然后这个肚底下就你们看不着了，就我只能靠摸了，我能梳的梳，不能梳的就全剃。当然，咱们这个不太会技巧的。哎，你可以用这种梳子去梳，边吸边梳啊！你看，就这么梳这几下啊，哇，浮毛全下来了啊，可以。但是啊，像咱们家这种打结这么老些的，你还是得给我用这个去梳。如果它打结的很多，麻烦咱先撕一下啊，看啊，听声，至于吗？就这个声音特别治愈啊。然后他在家里边也是不让我好好弄的，所以拿到一个陌生的地方，然后找个小桌子放这里给他慢慢弄，是非常巴适的。刚才我梳那半边你都没感觉啊，现在来镜头过来看一眼这儿，吹不动这块，这里边就全是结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哎呀，不好意思，好一下就好了。我还没挖过。没事啊，这种情况你只能一边吹一边梳啊，因为它藏得太深了啊，一吹出来就这么单独给它梳开。没事啊，我们拍多少回了都这样啊，每次都这样，不用大惊小怪的。这是真实的啊，看看，因为它的毛它是团在一起的，它撕开就是这么大。哦，哎，先不要着，哎，不用管它了啊，咱们先把这个地方收拾啊。正好呢，咱们店里边新买了这个美的空间站吸尘器 F30 Station， 它的1000瓦加550瓦双电机超大吸力啊，一推过去啥都吸得干干净净。再加上美的专利的主动式毛发切割技术，大团猫毛直接割断再吸入尘头，这样就不用担心会缠绕了。而且啊，它还特聪明，你看柜子底下这种死角啊，灯一变颜色，就说明有藏灰，还会自己调吸力，你啊都不用自己调了，吸完啊也不用自己倒尘，放回基站就自动提尘了。它的广角直吸风道就会把尘桶里的垃圾瞬间吸走，不会堆积。重点啊，这个3升的超大抗菌承耐的设计啊，你100天都不用倒垃圾，还搭配多种刷头，适用于各种场景。我店里的卫生啊都靠它了啊！来上正经活来。兔子回来吧啊！然后前面有个镜头忘了给你看啊，请看 V3R 吧，为什么剃成这样？小孩，你这也不是正片啊，你搁正片里边这样式的，怎么样？有意思吗？太有意思了啊！用脚趾毛给剃的，真烦。搞定，好看吗？这个不好看。哎呀，屁股要剃的。它高温线撕出来了，不跑。没事。去油的话，大家再陌生不过了吧？咱们就直接进缸，宝贝儿，这个你熟悉了啊。然后就直接，不好意思没开封，直接就是一个小波浪。1 hour later， 这个全身去油啊，都冲干净了。多到这个水也是这个透明的了，现在你就知道为什么这种长毛它得洗澡，它不洗澡，它这个油就会让这些爆的毛都打结打在一起。这样洗完以后，它就能大大减少打结的这个速度。当然，沐浴露是必须要的，去油的残留还是需要给它，确保没有。两边都搓完了以后，再把这个钢面线给它释放一下。哦，一个，哎，怎么是个肉丁状的？然后在泡护毛素之前咱们这个知道一下这个洗去完油之后的这个声音，听到了吗？就这种声音啊，然后就直接开始。看看这个来，我这个去油和沐浴露洗完之后，它只有这么点毛了，说明什么？说明我毛梳得好。来，再洗它是必须要用吹水机的啊。哇！哎呀，吹了我一身的汗。好了，宝贝儿，真能蹦的，直接上链接。
啊，我不知道能不能看见啊，已经一头汗了啊，就是看着感觉毛不多，哎，给释放一下啊，因为它这个毛啊都是缩在一起的，没事啊，没事。哎，大哥，怎么粑粑飞出来了？别搞，好突突，哎，稀巴嘞！